出河南也能感受海滨城市的浪漫。这里是平顶山，这份1天的游玩攻略送给你。第一站山顶公园。平顶山自然有一座平顶如底的山，山不高，但台阶确实有点陡。站于山顶，可以领略着繁华的阴城。偷偷告诉你，车是可以开到山顶的。第二站香山普门禅寺是汉化观音菩萨修成正果的地方，有菩萨的福友在这里祈福许愿，岂不是更加灵验？一尊慈悲观音像俯瞰芸芸众生，走过藏有菩萨真身舍利的观音大师塔，我仿佛与神灵擦肩而过。寒冷的冬天，一碗热气腾腾的羊杂汤是再好不过了。暖洋洋的出发第3站白龟湖湿地公园，也是平顶山最浪漫的地方。午后3、4点以后，这里就变得特别漂亮。泛黄的阳光映射在湖面，成群的红嘴鸥在空中盘旋，游客向空中投食，海鸥又擅长空中抢食。夜幕降临，平顶山的晚霞送给你。伴着月光，带你去吃一碗平顶山的名吃懒锅菜，有肉有菜，配上一碗米饭，饱饱的结束1天的行程。